台湾九合一选举，国民党遭到空前挫败。国民党原本在台湾六都十六县市的执政占15席，选后只剩下6席。台北市市长一职16年来都是国民党人担任，这次也由无党派人士胜选。按照惯例，行政院长辞职，内阁也就总辞。预计当局很快会宣布新的行政院长人选，然后任命新的内阁。这次地方选举结果凸显了一直设法与中国大陆加强关系的马英九政府越来越不得人心。马英九目前也受到辞去国民党主席的压力，不过党内辞职并不意味着他必须辞去总统职务。台湾2年后将举行总统大选，之前马英九不太可能会推动目前陷入僵局的与大陆的贸易谈判。成千上万的台湾年轻人今年3月占据立法院，抗议与大陆的贸易协定。这次地方选举，台湾选民再次有机会对马英九政府的大陆政策表示不满。